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？你这样吧，你平时就这么玩啊？对啊，怎么了？男男女女混在一起，群魔乱舞。来来来啊，咱们真心话大冒险。哎，好呢，要么联合三杯，要么呢找一个异性接吻。哇，好想快点！来，你说，我先。快点！好，来。哇！ 该你啦！来来来，看看看看，看看看看，来看看，哇！我跟你说，你最小啊，输了，快选快选，快快快快！妈妈，你完了你！我选谁呀？我联合三杯。哎，那小酒量喝什么酒啊？你男朋友不在这儿呢吗？对啊。哎呀，立堂，你女朋友玩游戏输了，要亲你一下。是啊。亲一下吧。不是男朋友的接吻怎么了？立堂，我还是喝酒吧。 喝酒伤身。 下一个谁啊？好吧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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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
去，慢慢的等待，转过身，在不经意间发现你早已不在。他居然放我鸽子，我居然被放鸽子了，我乔雨飞啊。他也许就是有事儿来不了了吧，不要多想了啊。这是我今天特意买来配这身裙子的，我都没有带，我对这个男人付出太多了。真的，我告诉你啊，感情呢一定不能当真，也不能陷进去，不要像我一样那么伤心。男人呢谈恋爱就行，千万别当真。车到了，走吧，我送你回去。我没喝多。那明天是什么日子啊？明天是我找那个王八蛋算账的日子。明天啊，是立刻初恋的首演。对，我记着呢，明天我也知道的。真的？乖，走吧。
没事，我乔一飞可以自己回家了。真的吗？嗯。给。谢谢。小心点啊。拜拜。这离我家近，走回去吧。你也这么以为吗？什么？谁先认真，谁就输了。我不信这个。不认真的话，干嘛要谈恋爱啊？你呢？嗯。你为什么一直没有结婚？没遇到合适的。那什么样的女孩你觉得合适啊？喜欢的。那什么样的你喜欢？想看着你每一刻，你呢，这是不是一个梦？爱笑的，除了心跳世界近了，视线暂停呼吸。全天下爱笑的女孩多了去了，你的要求也太低了吧？那你呢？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？你这样的，你笑什么？袁连初，我现在才知道，原来你这么喜欢。头发乱了，谢谢。